FM， 我是少婷。好久不见，相信大家应该都有 follow。最近我本人买了 PS4， 然后加入了这个行列之后，我买了好多的游戏，然后我去日本的时候还买了好多的周边。我只要打电动，然后大家都会说：“快告诉我你的 PSN 是不是？”我跟你讲，我再这样继续苦练下去之后呢，这个节目以后不需要专家，就是各种需要介绍的东西呢，我来就可以，因为我每个经典游戏都有买，我都有玩。像是今天呢，节目当中要介绍给大家，你一定不能错过的就是《快打旋风》五，这个超经典的游戏，怎么能没有拥有？怎么能够不玩？怎么能够不强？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这个游戏我就是还没玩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这款游戏，要在这边跟大家实战。但是介绍的部分呢，我还是邀请到了一个专业的职业选手，我们欢迎 RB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Racer RB， 今天要来教大家玩快打五哦。I'm a fool。我跟你说，我刚刚一开始呢，其实跟大家说啊，我没有很熟快打旋风，然后今天要介绍我完全不熟，这一切都是为了要哄抬你，你知道，就是让你入场的时候对放的风风光光，因为呢。约莫在23年前，我也是一个快打旋风小公主啊。今天就请 RB 好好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最新一代的快打旋风五呢有什么不一样。有来有来，五代有加入一个系统叫做 V Skill。哈 ，V Skill， 简单来说就是中拳跟中脚一起使用。还有个每个他生气吗？刚刚生气？没，他刚丢麦克风。摔跤手不是都会上海拳，都是拿麦克风被呛瞎吗？对，然后我想他们很特别，他那个如果按住不要放，他会唱完一首歌，基本上对手一定不会让你唱完。对啊，因为对手不是笨蛋，他知道你唱完就死定了。那所以我现在继续唱，你等下就死掉了吗？我唱完之后，你只要按一个摔脸的动作，我就死了。那我现在走过去，你应该摔我。我这两个一起按。对，没有错。一二三 ，Go！ 血直接归零。哎，真的耶！对，那因为每个角色它的系统不一样，像春丽的就是春丽是这样，它是会往前飞起来撞一下。那看起来就是很简单，但是实际上它后面可以再做多的连段。还有一个就是 V Trigger， 就是大家看下面红色气条，有这时候重拳跟重脚一起按。哇，这怎么美少女战士吗？叫援助，摔脚不是都喜欢啊？那个旁边的人，旁边的人会一直飞出来。米卡他的很特别，他有三种用法，一种是加方向键，因为你刚刚没有加方向键，对，你是直接按，嗯，那人会从上面掉下来。如果你前扳住前再按的话，他会从你扳住的方向出来。练的差不多了吗？OK 了吗？你觉得可以了吗？可以啦，我现在就会这些基本的，应该我就可以立刻跟人家对战了吧？打死我！可是我看你这样子，好像不太行。我最近有收一个地址，不然我觉得你跟他切磋看看好了。你确定你现在被我打晕嘞？好，我们不要讲了，欢迎我头号弟子出场。线很高的人，你叫我吗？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。没有，有事吗？你什么东西？我就是 RB 的弟子啊。你自己笑什么？你不知道我是你弟子吗？所以他要跟我 PK。当然啦、啊。你确定、欸？我现在连看着你认真五秒不笑，我都有点难。我自己会笑。你尽量不要，尽量不要转过。本田精神。你等一下你就尽量不要转过来。I beat you， 我要跟你 PK， 跟你 PK， 走开啊！大会，我抗议！你怎样？你怎样？我抗议！我这样根本没办法操作啊！对，根本看不到我前面的按键。你应该可以放在这上面吧？我这样，我知道。你这样吧，你先坐，你先坐，然后我把它拉出来。OK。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开始了吗？开始了吗？开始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！肚子，哎，会不会肚子攻击啊？不行，他没办法肚子攻击的。怎么办？试着用我教你们的拳脚去。拳脚，呵，这。哇！你摔出去了！你
场，还有一场，还有一场，还有一场。看谁先。你们如果靠近的话，可以试着用抓；如果远距离或中距，可以试着用打，这样子。远距离跟简单来说，对对，靠近一点就给他抓。啊，走开啦！啊！我要死！你要死了吗？快！狂击！啊啊！来！到了！到了！不会啊！你看啊！然后现在一、现在一比一，你有点招架不住哎，徒弟。快！吃辣椒！哎，一吃完就晕倒了。哎，为什么吃辣椒就晕倒了？你被打晕了，被打太多下就晕倒了。这！这时候可以重拳！啊！哎，走开了 ！Oh my god！ 快吃！我吃一点血。不要怕，剩一滴血才崩溃啊！我们打难分难舍耶！哎，你弟子哎，对，看起来是一种另类的精彩，你们知道吗？是不是？我自己都觉得我一下都湿了，真的，我全身都湿了。就很像那种高手在对战就是这样子，别人打过来你会闪，然后你们两个就很像小朋友这样子。对啊，就是那个啊，我还要扎头发，那个女生打篮球。后面我教大家，或跟教你们一起。中高阶的技巧，中高阶，对，让你们会打起来更轻松。好，教一下，快点。Yoga Fire， 它游戏其实很贴心，它有帮我们设定一个指令表，可以在里面看到我们所用角色它的招式要怎么转。哦，那像这只是我的，那我先讲龙的哈，龙的话就是正转拳，从下转到前，然后按拳头。下转到前，我转哪？找到，转按。欸、没有啊，你骗人！再一次从下转到前，下，那是逆时针还是？哦，那你可以试试看反转脚，刚是正转拳，对，现在是反转脚，转按，往你的后面转哦，再往你的后面转，下转到后面，你的位置会比较难转，因为你是有点身体有点斜了，下，从这里，然后往下转到后面。谢谢大家，我先走了。好，那我前面教你两招，我现在教你是最大的绝招。最大要学最大的绝招。那你们刚刚转波动拳的时候是正转手，对不对？正转手，对，没有错嘛。那正转手，对不对？好，反正我学会了。好，可以，非常好。那现在就是要正转手再加一次，就是转两圈这样。你看我手，一、二，转两次，然后一样按手。好，试看看。一、二，哎，快！我觉得好像快了，有感觉。这个绝招哎，比我预期的很快就学会了。你来，换你，正转两次再按手。嗯，好，来，正转两次，加油！最后要转到前，最后一次，最后转要转到摇杆要停在你的前的方向。最后一次哦，准备，一、二、三 ，Go！ 好，谢谢大家。那个这边有没有跟刚刚浪费生命的观众道歉？我们两个人学这么多的必杀技，现在我们很强了，对，我们超强了，就是为了要上线跟大家 PK 啊！老师麻烦你了。好，那我现在这么含蓄啊，那我现在教大家如何上网去搜寻对手做对战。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，他会问你硬件设置，就是你可以搜寻。PS4 对手，或者是因为我刚刚前面说过嘛，这是一个跨平台，多平台都有。那你用任何硬件，代表说你有可能会收到电脑的玩家 ，PC 玩家，或者是 PS4 的。好的。那连线状态这边很重要，一定要注意。很重要，这是什么？对，因为连线状态就是代表说你收到对手他跟你的 ping 就是会不会 lag， 这很严重嘛。哦。如果你打 lag 就是一直顿，你应该玩起来就是玩不到东西。对。那基本上我会建议大家选4到5，还有一个地方就是格斗设置。这边会设置问你想要用的角色，就是你进去对战之后，他不会再让你选。哦，要先选好。对，他会先让你选好，你想要选。你最会用谁？也不要说最后，我觉得先选一个我很喜欢的角色好，就是这个。他谦虚。Birdie。Birdie。那这个时间你可以做自己的事，你不一定要就是要一直那边白白的等对手。那你可以。到了他会照顾我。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去训练模式，练连段，或者是你要去玩。热身一下。玩具。练手感，抓手感。对对对，没有错。打篮球不是有什么手感？对对对，就是你可以先去练习一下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他会通知你吗？会，他会通知我。我想看你用这个角色，好，使出你这个角色最大招。对啊，你的这个要超级大。发现这边找到一名，下面看找到一名对手，赶快 option 确认参加对战。那你等一下要使用你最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进去。两要用，然后最好尽量好不好？
加油！加油！好，我的对手是 Cam。你有紧张吗？好，换一个国旗的状态。哦，强加，三连胜了不起啊！我们阿 Pre 很强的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为什么你要喝饮料？在上。哎，都没有要粘在一起哦。闪过了耶！哎，老师，你要打那个绝招，跟我讲一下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哎，真的，所以下面正在机器，对不对？机器，机器。他会玩呢。他会玩哦。现在两个人失血量是不是差不多？没有没有，他那个老师加油，你加油，帅他帅他，啊，走走走！链子链子，大肚子无极限呐，有链哦，所以不能随便靠近他哦。要尽量要抓一个适合自己的距离靠近，不能一直随便靠近。够够够，我要看大招。我气天，你们注意看，不是你们刚不是有看我跟你说气要挤满，看我下面的气还没有办法。你看还可以。好，他已经死掉了。搞不太清楚，但是赢了。我都要尽量把气挤满，用大招。好好好好。对，看下面是我的气。你气快满哦。对。加油！哦哦哦！哇，好过瘾的游戏哦。有用大招吗？有有，哎，还没还没，大招还没用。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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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防守防守啊！走，飞来飞去飞。啊！他被连打了三下，他被连打了三下。哎，你这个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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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满了是不是？好，等下他快死的时候我用。好，来来来，一击必杀，好过分哦！太卑鄙，后面有羊哎，后面有羊，哇，羊妹妹，后面有羊妹妹。我先用我先用锁链拉他。锁链蛮帅。对呀，胖胖归胖，他是个灵活的胖子。他灵活，然后他会丢香蕉，好，我这边丢个香蕉。丢香蕉，然后呢？他如果踩到香蕉就会滑倒，就会打他。然后这边可以丢饮料罐，对吧？在地上滚，没有打到他了。乱丢了，然后或者是乱丢了，它比较特别，可以吃，也可以吃甜甜圈。啊，好可爱哦！我要吃，我要看它吃。对吧？它在吃啊。这是辣椒，变红色，它变红色，它变红色。这不是辣椒吗？刚刚刚好吃甜甜圈啊！你看，你们自己看，对吧？哦。好，所以就被打了。好好，绝招，绝招。快一点哦！要绝招了吗？来来来来了！你可以借由网络，可以不只说是打台湾的人，你可以打到不同亚洲国家的玩家，所以为国争光哎，所以你真的很强哎，太骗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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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像是废话，在最后的尾声，真的觉得老师很强哎。哦，好，然后我们今天呢介绍到这边啊，相信大家应该觉得很刺激，也学到了很多的招数，但是最重要的就是。送礼物时间，今天要送什么？今天要送什么？我跟你说，如果啊喜欢我们今天玩的内容啊，想要获得快打旋风舞的玩家们，你只要上电玩宅速配的粉丝团，然后留言写下还想要看你玩什么游戏，并且分享，你就有机会可以获得快打旋风舞数位 PC 版限量十组。十组，哎，这是很多哎，十组哎，没有抢完了好不好？我觉得很夸张，是因为不只是有这十组，还有我手上的，有看到这是什么吗？这个是 PS4 的《快打旋风舞》珍藏铁盒版，里面有什么呢？你先拿，第一。超精美的铁盒，值得珍藏。第二，游戏片本人 PS4 游戏片本人。第三。这个是美术卡、美术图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每一个角色不同的都超漂亮，不给你们看那么多。然后重点是还有后面，还有不同角色他们的这个格斗技的图表，全部都帮你做在这边了，非常的方便。这样就不用背了。对，而且还有这个龙，以及将军，还有。春丽三个角色不同的 skin， 他们不同的衣服，是特别版吗？我觉得这个好像很珍贵，因为从左边一直有射来那个非常渴望想要得到的眼神。请问一下 RB， 你有吗？没有。啊！怎么办？我们节目有三组要送哎，那珍贵吗？很珍贵，非常珍贵。哦，想要吗？我超想要。想要的话要怎么得到呢？
在我们这一次节目当中啊，如果眼尖的观众朋友应该已经发现了，有一个连结，有一个神秘的连结会忽然出现。找到那个连结之后呢，就点进去，点它就对了。里面呢会有两个可爱的小天使，告诉你们要如何获得这个非常限量又珍贵三组的 PS4 的正常铁盒版。我觉得本人可以告诉大家一个提示。你要给提示吗？没错。好，要如何找到那个连结？我跟你说，只要呢，你看完整个节目，觉得里面谁最正，最正，最正，他出来的那一瞬间，连结就在那里，按下去，连结就在那里。对，你这样会误导啊，大家可能觉得这阵一定是我，讨厌啦，是不是阿B？我觉得我也不错啊，不要再误导大家了。所以我直接是够聪明的，那才找得到。反正就是本集装扮最诡异的那个人、啊。看到连结点下去，就有机会可以得到这三组非常珍贵的珍藏铁盒版了。好，在这边呢，因为我等下就要去点连结，然后去参加了，我也想要抽。你要抽吗？我当然抽啊，我也不抽。那我们赶快做 ending， 谢谢阿B，谢谢本田，谢谢大家，美女暗暗 game， 拜拜，拜拜。